上期视频说了我们今天是放假，我和我朋友骑了一天的车，现在呢到仁和这里了，肚子太饿了，还有太累了。我刚才发现了个街边小吃，我们现在去街边小吃那里吃东西。臭豆腐米线，第一次带我认识他的是我的那个帅哥朋友，帅哥发小。价格的话是9元一碗，挺实惠的，也不太贵。我们点的是小碗，大碗的话是十几元吧，但是分量已经很够了。上次我们吃的那个面它更加的粘稠，这次的话比较清淡了。这个就是臭豆腐，但其实不怎么臭，普通豆腐。本来想去买两个煎饼果子吃的，但是我们去了以后那个店门关门。意外的在这里发现了一个新疆人来卖他们的馕，不知道真的假的，我们去买两个来试一下。对，还有烤串。这个馕怎么买？3块。我拿两个。如果大家喜欢看的话，就关注一下铁盒赞吧。下期见，拜拜。